陪出去陪伊录碟，藏人小朋友学藏文。句型班。名词，名词。人物头家真无给，拉卡达嘎那根，给根老师，萨拉的拉那如洛帕洛，帕热的差些有出卡出，洛不出，学生啊帕阿帕。爸爸啊妈阿妈妈妈爬写叫仆仆男孩儿子爬写叫仆妈那如魔仆魔女孩女儿，爬那如婆塔陪爸，陪爸，藏人，卡热的茶那如戳卡萨戳克，爸那如波，戳克波，朋友，爬拉的拉，妈。拉妈，上师，下起古行啊行，爸，行吧，农民，熬把热的扎那如卓卡卓克，爸，卓克巴，牧民，场所。萨拉的拉那如洛帕洛，卡热的茶瓦苏茶，洛布扎，学校，囊啊囊，囊，家，头巴真不背，毛扎那如左塔嘴，康啊康，边最康，图书馆。啥？康啊康，啥康？餐厅。物品。萨拉的拉那如洛帕洛，他真不提帕提，洛碟，课本。萨马的马也的伢些叫牛。卡写叫苦，牛菇，笔，竹笔，架那若就卡就，炸真波子，就个子，桌子，
Ra kataka sepkyuku pa kup. Ka yatakia ka kyak. Kup kyak. 椅子、凳子。自然。Nyaki kungi. 妈，你妈。太阳。沙拉达达。娃，打蛙。月亮。萨嘎达嘎拉嘎儿。妈，嘎儿妈。星星。拿马能。毛卡卡。能卡。天空。卡纳罗口。拉。口拉。地球。拿卡萨拿克。查拉切尔。拿切尔。森林。毛查那罗错。错。湖泊。拉卡达嘎亚达加。毛查那罗错。减错。大海。卡nga萨康。拉基古里。康里。雪山。拉基古里。瓦那罗窝。里窝。山。恰小九丘。瓦那罗窝。秋窝。河流。恰拉切儿。爸。切儿巴。雨。